第一讲，食粉奔放；第二讲，东游小邦；第三讲，拍败上讲；第四讲，放屎家己忙；第五讲，带查某先东方；第六讲，趁钱互政府充公；第七讲，看阿兄叫阿公；第八讲，东方花烛夜说中风；第九讲，中了发财做头是庄；第十讲，手机啊，显卡都卡袂通。